说两句吧，李总。说两句吧，李总。来，你看这儿。李总经理，看来今天这个拍卖会将会是很热闹啊。是啊，我盼着一天也盼了很久，也不知道会是什么结果。你说呢，李总？不管结果怎么样，九龙湖度假村，我是势在必得。 李总，李总，你看这儿好吗？说两句吧，李总，说两句吧。李总，说两句吧。女士们、先生们，各位竞买人，下午好，欢迎参加本场拍卖会。本次拍卖的标的是宁波九龙湖度假村百分之四十的股权，标的的起拍价5000万元人民币，每次加价1000万元，请各位应价。有没有应价？ 有了，3号，3号应价5000万元。有了，2号6000万，7000万，7000万在左边，8000万在前排，15号竞买人，8000万，8000万，9000万，7号，7号。现在场上最高应价9000万。嗯。1亿，8号出价1亿，下一个价位1亿1000万，有没有应价？各位竞买人还有没有议价？ 各位竞买人还有没有议价？有了，3号，谢谢，3号竞买人，1亿1000万。1亿5000万。1亿5000万。哇，这么多！8号竞买人出价1亿5000万，谢谢8号。妈，您慢点儿。您到了那儿，千万别激动，这是医生再三嘱咐过的。好的，我知道，快点儿。 我们一定要赶到现场。这边，您可千万别激动啊！我提醒一下各位竞买人，现在标的很快从5000万加到了1亿5000万，连续飙升，请各位竞买人谨慎出牌，冷静出价。还有没有继续竞价？1亿5000万。中光哥，我妈来了。 1亿5000万，第一次。1亿5000万，有了，3号。3号先生出价1亿6000万。真有不怕死的啊！这个跟着压死他。 1亿8000万，好，8号竞买人出价1亿8000万，1亿8000万，1亿8000万，第一次，1亿8000万，最后一次，哎，有了，1号。 2亿，1号出价2亿，1号出价2亿。是文泽凯，我们怎么办？接着跟，杰哥，太高了吧，跟。 2亿1000万，2亿2000万，2亿3000万，2亿5000万。后排先生出价2亿5000万，2亿5000万在后排。杰克，你再给我，你不傻，你既然让我负责这次拍卖。 你就必须得尊重我的，这肯定是被再给那个圈套，因为抬高价才让网友钻，绝对不能再高了，太高了。第一次，洪泽有点过分。2亿5000万，给我来这一手。2亿5000万，好，走着瞧。最后一次，成交。这事没完。恭喜1号竞买人，你2亿5000万竞得本项标的。
谢谢各位金马人光临，本场拍卖会到此结束。谢谢你拯救了我们的饭店。是我该谢谢你，因为你拯救了我的人生。董事长，去把杰哥给我找来。快去啊！我要马上见到他。董事长，他走了。你什么意思？啊？这是他的辞职信。一早就送过来了。知道那家是臭名远扬的空壳公司，你知道，如果这里卖给他们，一切都完了。My God, I am completely confused. You're crazy. You're out of your mind. 你刚刚毁掉的不光是一些资料，是我们在这个行业中的信誉，你知道吗？我不在乎，其实对我来说都是垃圾。喂，经理，他们要毁掉资料。文泽凯，从今天开始你再是我的老板，我们俩之间的合作到此为止。拉斯先生，我可以满足你的所有条件，但是我只有一个要求，就是你答应我的贷款。如果没问题的话，我可以立刻去澳门。谢谢。
出 AIA 那么求你，你都没有答应，现在你倒主动给他们打电话，这是把你的所有身家和性命都押上。其实中国有一句话很有意思，舍得舍得，有舍才有得，代价实在是太大了。我觉得你不当演员是太浪费了。I know. Miss you, man. 我想你，怎么样？在李荣豪那边好吃好喝，舍不得回来了吧？说真的 ，Alan， 下边该怎么办？都想好了吗？我们之间只是做了一场关于道德和金钱的游戏，不过从一开始你就输了，因为你低估了你的对手，同时又高估了自己手里的筹码。这是送我的吗？是，你马上就要门留学了，送一个小礼物给你。谢谢你啊，你好像还从来没正式送过我礼物呢。我也不知道你喜欢什么，这个音乐盒叫梦想，把它送给你，不管你到哪里，都希望你能有自己的梦想。那你的梦想是什么？我的梦想就在这里，我想我已经和他在一起了。我会把你的梦想也放进我的心里。拍卖的事情你都知道了吧？我都知道了，我爸这几天心情挺不好的，但是我想这对他来说可能是最好的结局了吧。嘉轩，别再和你爸冷战下去了，回去跟他好好谈一谈，把你的想法告诉他，我相信他一定会理解的。文先生早。文先生，我是特意来邀请你参加我们的庆功会的。进去了吧。谢谢。这次要真的谢谢你。要不是你出手帮助我，酒店已经是别人的了。我花了很长时间才想清楚一个事情，有些事注定会失去，还有一些事情注定永远得不到。可是要明白这个道理，真的要付出那么大代价吗？这个代价跟我所得到的相比，算不了什么。我没想到今天我们会这样坐在一起，喝喝东西，聊聊天，感觉还不错嘛。虽然你不把我当成朋友，但至少你不会像以前那样讨厌我。那可不一定，别那么自信。林成光，你就不可以让我，让我赢一次吗？至少我曾经帮过你的大忙啊。好吧，我就满足一下你的虚荣心。我愿意交你这个朋友，虽然你这个人有时候还挺讨厌的，甚至还抢走你的女人。不管童心选择谁，我都会祝福他。既然你把我当做朋友，我也奉劝你一句，对女人千万不要手软，使劲地抓紧你的爱情，千万不要客气。
谢谢，我记住了。我们的饭店能够顺利的渡过难关，我感到非常的欣慰，是大家辛勤的劳动才换得了我们饭店的今天。在这里，我代表老陆对大家辛勤的劳动表示感谢，谢谢了。我还要谢谢崇光，是他率领着大家一起渡过了难关。我们现在请崇光给大家说几句吧。你还真会来事儿，要亲一下你的英雄吗？你我不敢啊。你开玩笑吧你。诸位，饭店这次能够顺利度过这个难关真的非常幸运，身为饭店的总经理，我非常感谢大家对我长期以来的信任和支持，你们才是饭店最大的财富。当然在这里我还要感谢一个人，就是文泽凯先生，正是因为他出手相助才避免我们饭店被收购。说实话，我曾经对他有很深的成见，甚至把他当成是饭店的敌人。现在他已经成为我们当中的一员了。文先生，请上来跟大家说两句吧。首先我很感谢大家能够接纳我成为饭店的一员。在过去的日子里面发生了很多事，当中有好有坏，但这些事都给我很大的感悟还有改变。其实改变跟感悟都是我非常珍贵的回忆。我出去一下，你帮我跟董事长说一声。我有几句话想跟你说。等我回来再说。文先生，跟着我们吧。去哪儿啊？我不知道，他接了一个电话就匆匆的走了。来了，走。没想到你还是一个挺有种的人。你我之间的问题迟早要解决的，而我文泽凯从来是一个有信用的人。有信用？你让杰克来做你的卧底，给我设下了这么一精彩的圈套，佩服。其实这次的并购你并没有任何损失，我劝你早点收手，以免以后你想后悔已经来不及了。文泽凯，我们之间是有合同的，我完全可以告你，让你身败名裂。
我非常相信你会这么做。而这次旧饭店，我所付出的，我认为是值得的，也是我最正确的选择。我告诉你，我李荣豪想做的事情，没有一件是做不成的。别忘了，陆广发已经输了，你也不见得能赢得了。别再做梦了。一个企业家应该做一个对社会有贡献的人。陆广发的经营手法，没错，的确是落伍，但是他的理念是正确的。我们不要把一个情感积淀很深的大饭店拱手相让给一个外国的投资公司，而是应该好好的经营它，把它发扬光大。你别跟我费这个话，我没有这个义务去管理这个烂摊子。现在饭店的旅游项目已成雏形，它的前途意味着无可限量的发展，而你在这个时候把股份卖掉，这等于杀鸡取卵。李董事长，你是一个在江湖上打拼了这么多年的人，我就不明白为什么会做出一个这么错误的决定。谢谢。再说，你们都先坐吧。有什么事情慢慢说。楚王哥，我哥去见李荣豪了。你怎么知道的？庆功宴还没结束，他就接到电话了，说马上要见面。我当时劝他不要去，可是他不听。只是在临走的时候告诉我，如果中午以前还没看见他回饭店，让我一定来找你。你哥是这么说的。楚王哥，我哥是不是出事儿了？你先回去好好上班，我去找你哥。庄广，你就这么一个人去啊？放心吧，德叔，没事。庄广这是怎么了？去找我哥。我女儿马上就要出国了，你就死了这条心吧。我问你，文泽凯在哪儿？你说的就是那个拯救九龙湖的英雄吧？他不是已经被你们供起来了吗？李荣浩，你根本不配做饭店的主人。你不配做嘉轩的父亲。林春风，我告诉你。我李荣豪得不到的东西，谁都甭想得到。崇光哥，崇光哥，崇光哥，你等我一下。下去。电话呀！
文泽凯，文泽凯，喂，怎么了？是不是真出事了？还不知道，用 GPS 应该可以找到他的位置。麻烦你们在外面等一下，好吧？董事长，您看起来有些疲惫，要不要出去放松一下？我们已经派人把文泽凯给救去了。什么？现在情况还不知道，是不是李荣豪干的？他为什么这么对泽凯啊？童心，你冷静点。大夫说了，文泽凯伤的不是很重，而且我们已经报警了，别担心。我哥一定要坚持住，一定要坚持住。我的爸爸，他也不能失去他。别担心，你哥一定会没事的。小时候的故事要讲给我听吗？我特别想知道以前的你是什么样子。对不起啊，我一直都错怪你了。我把你当成一个冷酷无情、一味追求成功感的人了。去了解你，你快点起来呀！我们还有好多事情要一起做呢。
李荣浩不好对付，如果你感觉到威胁，马上回来。我不能失去你。给我吧，小姐，你劝劝你爸爸吧，怎么不吃不喝的？他这个年纪怎么扛得住？嗯，你去休息吧。爸。爸，我知道你现在谁也不想见，什么也不想说，可是我不能像其他人一样放弃你。我不愿意看到你现在这个样子，以前我总是惹你生气，总是做一些你不喜欢的事情，其实我是故意的。这些年，因为妈妈的事情，我一直挺恨你的。我一直觉得是你害死了妈妈。我觉得自己很孤独，我觉得世界上没有人爱我，所以老是跟你作对。可是后来我发现，我这样一点都不快乐。爸，不管别人怎么说你，不管你做了什么，你都是我在这个世上唯一的亲人。我永远都不会离开你。这段时间，在饭店我学会了一样东西，那就是宽容。我不知道你生意上的事，我只知道饭店的每个人都很善良，所以爸，我请你不要再为难他们了。爸，我们把过去都忘了，重新开始好吗？子凯，
看终于醒了。我做了好长时间的梦，在梦里见到你，你好美啊。怎么？今天找我来，又有什么事儿啊？昨天我带着嘉轩去看老陆了，好久没见，我们哥俩聊了很多很多。现在我终于明白了，人活着到底是为了什么？有些东西一旦失去了，他就再也回不来了。这明白的是不是有点太晚了？一个人如果能活明白的话，什么时候都不晚。我倒是挺喜欢嘉轩这个孩子的，真没有想到，他出生在这样的环境里，却这么独立，这么坚强。以他的个性看，这么多年来，你一个人带着他，是很不容易吧？还舍不得这里啊？嗯。饭店的好多东西我都舍不得，海伦姐的直率，刘经理的可爱。还有你，也许人只有经历过一些东西，才会成熟吧。你对饭店管理那么感兴趣，多学一些这方面的知识，将来一定有用。好好学习，别给我们丢脸。我才不会呢。我就要走了，能给我一个拥抱吗？就当送别。照顾好自己。还记得这里吗？当然记得啦！那一次你让我给你当导游，陪你玩，我就从来没见过像你这么霸道的人。爱上我这么一个霸道的人，你后悔吗？如果有选择的话，我才不会爱上你这个傻瓜呢！明知道李荣浩对你不利，你还一个人去见他，你是不知道我有多担心你啊！我怕见不到你这个大傻瓜。不管李荣浩他对饭店做了些什么，毕竟我跟他是有合同的，是我欠他的，有些事情必须要解决的。可他是这么一个不择手段的人，你还要去送死？如果不是他们发现你的话，
你答应我以后不要再做这么傻的事情，不要再让我担心，好好照顾自己。童心，这次我为了能够凑足饭店的股份，我借了很多钱，现在我真的是一无所有了。你还会接受一个这样的我？那好办呐，下半辈子我做你的老板，你给我打工。你是说，你愿意接受我？这算正式求婚吗？不，我一定会给你一个世界上最特别的求婚。到时候，你一定要嫁给我。那可不一定。